燕子，这出门在外的，注意安全。我知道了，妈，你在家好好的，我过一段时间就回来了。闺女，你能不能不去呀？燕子，现在外面天冷了，给你准备的厚衣服全在行李箱里。行，我知道了。妈，我是去工作，又不是去玩，我不工作怎么办呀？怎么挣钱呀？妈，燕子不出去挣钱，谁养活咱们俩呀？你放心，我会好好照顾你的。闺女，那你什么时候回来呀？妈，快的话1个星期，慢的话最多半个月。那行，你早点回来。燕子，去吧，安心在外工作。我知道了，妈，我先走了，再不走就赶不上车了。妈，你怎么了？妈没事，可能这2天变天了，有点冷，感冒了。等一下我去楼下买点感冒药。那行，你别忘了给他拿药。哎，好，我知道了。我走了，妈啊。你快去吧。干什么你？想告状啊？告诉你啊，老实一点儿。现在你闺女走了，我说的算。我没有，我是喉咙不舒服。不舒服，早不舒服，晚不舒服，偏偏你闺女走的时候不舒服。老太婆，你是故意的吧？我没有。没有，我看你就是装的，不想让你闺女走是吧？告诉你啊，你最好给我老实点，去把我衣服洗了去。快点啊！看什么看呀？扫了它，地都扫不干净，要你干什么呀？女婿，我刚才扫的时候没有，你这是故意丢的。你还敢犟嘴是吧？我说你没扫，你就没扫。老太婆，我有没有告诉过你，这个家里现在我说了算。女婿，你怎么能这样对我呀？我闺女走的时候，你说你好好照顾我，趁我闺女不在家，你就这样对我呀？哎呀，老太婆长本事了是吧？竟然拿你闺女来压我，我要不是看在你闺女能挣钱的份上，谁愿意跟着她呀？还有谁愿意天天伺候你这个老太婆呀？行，我扫。扫干净点儿。现在知道开始扫了，不用你扫了，去把我房间的床单被罩都洗了去，记住用手洗啊！我要发现你用洗衣机洗，饶不了你。去，赶紧去，你那么磨叽呢？女婿，这床单被罩我都洗好了，你看家里没菜了，你给我点钱，我去买点菜吧。要钱？你当我的钱是大风刮来的？你看看我吃的是啥呀？再说了，我前2天不是刚给过你钱吗？花完了。你不就是给我50块钱吗？你看现在的物价多高呀，买个青菜都不够。上次你不是吃饺子吗？我呀把钱花完了。你拿我当3岁小孩呢？50块钱买什么菜不够啊？你老实交代，你是不是瞒着我买好吃的了？我没有，我吃的都是我闺女给我买的。你闺女给你买的你就吃啊？我看你啊就是欠收拾，以后在我面前少拿你闺女给我说事儿。我看你就是故意气我的吧？我不要了，你别打我了。不要最好。我今天中午想吃排骨了，去，给我整点排骨去，快去啊！老太婆还治不了你。哎，燕子。喂，燕子。老弟，你在家吗？在家呀。我一会儿回家拿个文件，你等会儿记得帮我开门。你要回来？是啊，我回家一趟。好，我知道了。燕子要回来。
哎，跟你说个事儿啊，等会儿你闺女要回来，我跟你说啊，什么该说，什么不该说，你自己心里有数吧？我知道，我不说。我告诉你啊，说错一个字，我饶不了你。去，做饭去。还愣着干什么呀？只有半个小时的时间。妈，老爹，我回来了。啊，燕子回来了。哎，饭做好了，快去吃饭吧。等一会儿吧。老爹，你辛苦了，你看家里的活还得你干。不辛苦，不辛苦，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闺女，你回来了。是啊，妈。对了，我先去找文件，一会儿咱们再说话。老太婆，你想干嘛呀？想告状是吧？我没有。我告诉你，最好老实一点，看我收拾。桌子擦了。燕子，文件拿好了呀？嗯，拿好了。饭吃了吗？饭我就不吃了，我这只剩20分钟的时间了，一会儿我就得走了。燕子，你看我做一顿饭也不容易，你说我跟妈2个人，我们也吃不完呀。没事，吃不完就到了。哎，妈，你怎么了？妈呀，她可能感冒有点严重，等一下我带她去医院检查检查。那好吧，奥迪，这有你照顾妈，我就放心了。这段时间辛苦你了。辛苦什么呀，燕子？咱们都是一家人，你妈就是我妈，照顾咱妈不是应该的吗？行，妈，我这时间差不多了，我真的该走了。等我这次出完差回来，我再好好陪陪你。燕子，快去吧。妈，听话啊。这家里有我在，放心吧。去吧，燕子。老太婆，想干什么呀你？我没干什么。我看你呀，就是想挨揍。你刚才咳嗽什么的，是不是想给你闺女垫暗号呢？没有，我嗓子不舒服。又是嗓子不舒服，怎么就那么巧呢？上次你闺女走的时候，你说你嗓子不舒服，这次你闺女又走的时候，你嗓子又住。老太婆，你是故意的吧？3天不打，你就上房揭瓦！你上房揭瓦！别打了，你别打了，我没有。不打你，难消我心头之恨。让你告状，让你告状，让你告状。为什么每一次我一出差，我妈总是咳嗽啊？是不是暗示什么呀？我还是回家看看去吧。别打了，别打了。老太婆，还想告状？我告诉你，以后在我面前老实一点，听到了没有？王老迪，你干什么呢？这是？燕子，你怎么又回来了？王老迪，我如果今天不回来，我还不知道你居然这样对我妈，你还是个人吗你？燕子，你听我解释啊！我跟你妈闹着玩呢，你妈身体不舒服，我帮她捶捶背。行了吧，王老迪，你当我是3岁小孩，还是当我眼瞎呀？我都亲眼看到了。我你平时不出去工作也就算了，我就想着我来养着你，我以为你会好好对我妈呢，没想到你不但不好好照顾她，你还虐待她，你还是个人吗你？燕子，你听我解释呀！妈，你说句话呀你！我说每次我出差，我妈都咳嗽，原来这里边另有隐情呀！燕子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保证我以后会好好对妈的。机会我已经给过你了，是你自己不把握。你现在立马从我家滚蛋，咱俩离婚！燕子，别呀，不能离婚呀！滚！我不想再看到你，滚呀！赶紧滚！妈，对不起，是女儿不孝，让你受苦了。闺女，都是妈不好，妈连累你了。你把奥婷撵走了，你怎么办呀？妈，这老公可以再找，妈只有一个。像这种十恶不赦的男人，我宁可一辈子单身，我也不嫁。
妈，闺女。